西来寺25年来，仰仗佛陀慈悲，星云大师悲愿，僧信二众合作，才能走过荆棘，让佛教的种子在西方生根，处处缔结菩提道果。养小猫小狗是教育孩子的最好方法。下8月9号，刘龙珠想约冯小刚去西来大学吃素时，小猫被砍断4只弃草丛，律师悬赏万元寻虐猫者。2017年12月20日，德阳流浪动物之家的志愿者在河边散步时，发现了一只4肢被砍断的小猫被遗弃在草丛中，随后将其送至动物医院接受治疗。据医生判断，小猫应该是被人用菜刀或者砍刀这类的利器多次砍击造成的机械性损伤。随后，医生为其进行了截肢手术，但未能救回小猫生命。12月28日，在社交媒体上实名认证人、美国联邦法院注册出庭律师的刘龙珠发出声明，悬赏1万元人民币寻找虐猫者。星云大师也曾说过，在一切众生平等的前提下，如何让动物得到应有的待遇，是身为人类的我们应好好思考的。在佛光山上，无人照看的小狗得到它细心照料，道场内的山鸟、松鼠都不怕人，因为它们从来不会被驱赶，反而在空地布下食物喂养。所以佛光山总是鸟语花香，动物和人类相处融洽，其乐无穷。不杀生就是对生命的极致尊重，拒绝杀生是从尊重生命开始的，有了尊重就不会轻易再起杀心了。无杀念，不杀生，自然就不会再有类似的劫难了。我肉人生肉，名殊体不同，原同一种性，只为别行躯。苦痛由他受，甘肥任我需。莫教言老断，自坠应如何？立场互异，推以及彼，才能理解平等生权的意义。杀生的含义宽泛，不是简单的让生命停止呼吸就是杀生。星云大师讲，大地众生皆有佛性，以个人享受为目的，浪费时间，破坏物质，因为自己的不当行为，间接导致他人失去健康和生命的行为，都是广义的杀生。这方面最典型的正反两个事例，就是最近发生的浦江毒王和钻石公主号事件。建立完善相关法律制度保护生命，道德律和法律是约束人类行为的两大体系。归根到底，人性和信仰都是道德律的约束范畴，靠的是觉悟。而道德律对于恶意虐杀和食用动物的无德之人管控失效。中国的野生动物保护法最近一次修订在2016年，修改后增加了禁食规定，不过范围仅包括国家重点保护野生动物。换句话说，不在此范围内的野味都是可以合法食用的。然而，病毒从不挑剔野生动物的保护等级，所以修订和完美相关法律，严禁虐杀和食用野生动物已经迫在眉睫。美国对动物的法律保护就相当完善且严格，联邦法对动物保护有明确的规定 Animal Welfare Act A 保证所有的动物在被买卖、收留、照看或用于研究或展示，或者作为宠物，都要受到人道的待遇。在美国许多州，伤害或者遗弃动物都是违法的，都可能面临牢狱之灾以及高达2万刀的罚款。在德克萨斯州有一个关于动物伤害的案子，有一个男孩把一只狗活活烧死，结果法官判他10年有期徒刑。有许多人认为这个案子法官量刑过重，但10年时间虽然漫长，总比被活活烧死要好。2004年，南卡罗来纳州查尔斯顿县巡回法院法官宣判了一个斗兽案的罪犯40年有期徒刑，在其家院内放置诱杀装置，导致一名勘察员被射并受伤，获刑10年。触犯6项斗兽刑事重罪，获刑30年，总共坐牢40年。因为一只狗，华裔金融师入狱，2周后遣返。据美国 Shintango 电视台2018年3月31日报道，25岁的华裔金融师冯正恒对被控的重度虐杀动物罪表示认罪，他于3月26号开始服刑。另外，法官还判他禁止接触他的女友以及任何的宠物。冯正恒还将被注册进入虐待动物者名单。
正恒的罪行，必须坐牢30天。由于他自愿做义工服务，刑期减轻为20受刑，之后将被遣送回国。法官沃德还表示，作为加重惩罚，冯正恒不但将被遣送回国，日后也将禁止再次入境美国。法官沃德称，从现在起，他将无法继续在美国的金融行业谋得职位，也不能再回到美国。请把这个传给胡小姐。南无菩萨，南无菩萨。